龙背乡的大幼国小，这几天将美术教育的课程来作为学校优质转型的特色，阁聘请专业老师来指导，所以学生有真侪袂歹的美术作品藏伫咧校内。今年校方嘛特别整理毕业生的作品，来甲朝安客家文化馆进行展览。除了要大家看到学生的学习成果，嘛要阁学生有一个展现自我的舞台。朝安客家文化馆的馆长李日准表示，学生的作品真正袂歹，值得乡亲做回来观赏。在国家城中龙背乡大学国小书生艺术联展，就伫个朝安客家文化馆来展出咯。这嘛是校方头一届对外展出，来参与展览的十七位学生是将要毕业的学生，大家拢认为是学校送给因上好的毕业礼物。我觉得对我来说，我觉得这样的活动还蛮好的。因为呢，可以展现自己在学校画出来的风格，可以荣幸可以到这个地方来展出给大家看。我觉得很开心，因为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来这里展览的。大学教授是百人以下的小型学校，这几年学校将美术教育课程作为优质转型的特色，阁对外来聘请专业的老师进行指导。校长卢建芬表示，学生在校内累积了真侪作品，就是希望利用展出，让大家看到学生的努力。这是我们第一次的一个体验。我想，我们因为小朋友要毕业了，也希望给孩子留下一个毕业前一个美好的回忆。我们也希望孩子能够透过这样的一个美学的体验，到这个朝安客家文化馆来做这样的一个展示。顺便做一个画作的导览解说，让民众也可以了解我们孩子创作的一个历程，也把这个美学的概念分享给民众知道。大有国小艺术展览为画图、胶纸烧加装置艺术拢有，看到囡仔创作，小张客家文化馆的馆长李立春是大开眼界，嘛推荐给大家。我真的非常的惊艳，我们大有国小的小朋友好有创意哦，哇，让我们这个大有国小这次哈的毕业生哦。感觉到非常多才多艺，真的是不简单，所以我邀请我们从现在开始在我们朝安客家文化馆到这个月底欢迎各位乡亲来我们朝安客家文化看这么棒的一个毕业展。这场的毕业艺术展览从现在开始，一直到六月底截止，将在朝安客家文化馆来展出，校方嘛再次邀请大家做回来观赏，给学生一个肯定。记者王真心。差不多。